大家好。这2天一直在这小房子露营，度过了2个晚上。那么今天就该出发了。昨晚上的体感温度达到零下20度，在这小房间露营，属实跟冰箱也没什么区别，还不如桥洞那么暖和，毕竟这个空间比较大。现在太阳正好，准备出发了，东西已经收拾好了。出发，这就是我住的地方，大哥则住在帐篷那边，还养了2匹马。我已经上到路上了，再看一眼最美的纳木错，你瞧瞧，几乎家家都有2匹马。骑行了几公里，这边有条道可以直到湖边，那边很多游客，也很多车辆在那儿。我想那应该就是大哥所说的地方，他就在那儿牵马，游客骑马，在那儿做生意，骑马走到冰面再回来，直到你满意为止。我前面是一座山，准备要翻过去了，要推车了。逆风了。风对抗了一天，终于上来到垭口了。前方
确实大。哎呦，这是出来这么多天第一次遇上顶风推车，还是在爬坡，这么大的风能把人跟车一起吹着走，直接啪一下吹倒，太厉害了。这山上周围居然还有积雪，哇！下去了。大风直接给我吹停了。刚刚那边是属于挡球，这边呢属于腊区，现在已经是正式进入腊区路段了。这风太大了，前面有个叫青龙工区，那里有房子，我去躲一下风，这风吹的头太疼了。我以为来到这里我就有救了，殊不知这个村子没有人，酒店、超市、商店都没人，相当于这个村子只是一个过路的，没人，再加上手机又没有信号，等于失联。所以说现在我得还是赶紧离开这里，虽然说现在离风现在将近